301호요. 아래집이네.小美留了个心眼，没有将真实住处告诉大叔。大叔若有所思地看了她一眼，然后就开车离开了。目送大叔离开之后，小美将自己在大叔车上看到的东西告诉了前来接她回家的男友。她怀疑大叔是个杀人凶手，所以车里才会有染血的小刀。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，她拜托男友和自己一起调查楼上大叔。他们从信箱里找到大叔的信件，然后把信上的名字和电话记了下来。紧接着，小美根据这些信息上网搜索，发现楼上的房主和收信人不一致。两个人对视一眼，决定到楼上再调查一下。他们在大叔家的门上揭下了一张传单，经过仔细研究，发现这是某个宗教的活动海报。네가 잘못 봤을 수도 있고。男友觉得小美最近经历的事情大概率全是巧合，但小美认为不可能有这么多巧合同时